来，我绝对不允许你错过这道海豚鸡饭，你能信吗？只要3.5元细嫩多汁的切片鸡肉啊，小茄子不用5分钟就吃干抹净，而且还想再来一盘。一般鸡汤只拿来搅拌，这饭是会一口接着一口的哦。但是这个海鲜拉克萨面虽然汤头浓郁好喝，但是味道没有入面啊，海鲜分量轻薄，短小吃的有点心动啊。来到这间天天餐室，记得上2楼用餐才有冷气吹哦。我点黑咖啡给我加糖，我真的是要先哭你喜欢 good others no